嘿，小朋友，你看这个大灰狼的手影有意思吗？想知道我是怎么做到的吗？那就需要先来了解一下影子的产生。由于光是沿直线传播的，光照到物体上，被物体挡住的部分没有光，是暗的，就形成了影子。想要做手影，最好是在一个昏暗的地方，找到一个强烈的光源，比如在昏暗的房间里，对着墙面打开一盏小台灯，然后把手放在光能照射到的地方，手影就会出现在墙面上了。小朋友，如果你想学习更多有趣的手影，那就快来参加手影故事会吧。嗨，亲爱的小朋友们，大家晚上好，我是樱桃姐姐，欢迎参加手影故事会。哇哦，小朋友们大家好，我是小精灵乐儿。又到了讲故事做手影的时间了。是啊是啊，那今天谁来给大家讲故事呢？今天我来讲故事吧，大家觉得怎么样？太棒了，乐儿加油哦。那我开始喽。从前有一只小鸭子，因为农场伯伯在分解鸭蛋的时候一时疏忽，把一只鸭蛋放到了鹅蛋的箱子里，所以它出生的时候就跟很多鹅宝宝在一起。鹅妈妈发现了它的不同，但是并没有告诉它，而是将它和其他鹅宝宝一起喂养。小鸭子在小时候并没有察觉到不同，可是慢慢的，身边的小伙伴越长越大，它却还是个头最小的。有一天，他问鹅妈妈，为什么我长得这么小，我的哥哥姐姐们都比我高比我大。鹅妈妈觉得是时候告诉他了，于是对他说，因为你是一只鸭子，你小时候和你的妈妈走失了，我将你和其他鹅宝宝一样的养大，我想帮你找到你的妈妈，但是这对我来说几乎是不可能完成的事。知道真相的小鸭子并没有感到难过，他对鹅妈妈说，你就是我的妈妈，你把我喂养大就跟我的亲妈妈一样，我很庆幸能有一只鹅妈妈，你像带其他鹅宝宝一样带我，我不要找妈妈，你就是我的妈妈。小鸭子和鹅妈妈从此快乐地生活着。嘿嘿，这个小故事很感人呢。是啊，虽然找不到自己的妈妈，但是鹅妈妈那么爱小鸭子，真的像亲生妈妈一样呢。是啊，乐儿的故事讲得很精彩，樱桃姐姐刚才的手影也很棒呢，那只小鸭子好可爱呢。是呀是呀，怎么做到的呀？樱桃姐姐，快告诉我们这个小鸭子和大白鹅是怎么变的吧。嗯，小朋友们认真看哦。首先我们来做鸭子的手影，伸出我们的左手，将手指像这样岔开，注意是食指紧挨中指，无名指紧挨小指，拇指自然摆放，然后将手指像这样上下错开，食指挺起，拇指抵在无名指关节处，这是小鸭子的嘴。嗯，我们也学着做起来。最后一步，我们用右手握住左手手腕，这是小鸭子的身子，看，小鸭子完成了。嘿嘿，太神奇了，好可爱的小鸭子啊。是啊是啊，太生动了。好像啊，樱桃姐姐，那鹅妈妈又是怎么变的呢？鹅妈妈的做法和小鸭子的做法很相似，也很简单，看好哦。伸出我们的右手，将手指像这样岔开，食指紧挨中指，无名指紧挨小指，拇指自然摆放，然后将手指像这样上下错开，食指挺起，拇指抵在无名指关节处，这是鹅妈妈的嘴。樱桃姐姐，原来鹅妈妈的头和小鸭子是一样的，做法也一样呢。乐儿观察得很仔细，说得没错，但是接下来就不一样了哦。现在我们拿出左手放在右手的肘关节处，看，这是鹅妈妈的翅膀，鹅妈妈也出现了。太有趣了，小伙伴们做得怎么样了？ Oh my god， 快瞧瞧，小鸭子和鹅妈妈长得很像呢。是呀，我也学会了。小朋友们平时要多多动手动脑，还有很多神奇的手影等着你们去发现哦。
没错，屏幕前的小朋友们，让我们一起加油吧，和我们一起学手影讲故事，一起去创造更有趣的手影，一起进步。时间不早了，下期樱桃姐姐再教大家更好玩的手影，我们相约下次手影故事会再见了，拜拜。哎，小朋友，你看这个大灰狼的手影有意思吗？想知道我是怎么做到的吗？那就需要先来了解一下影子的产生。由于光是沿直线传播的，光照到物体上，被物体挡住的部分没有光，是暗的，就形成了影子。想要做手影，最好是在一个昏暗的地方，找到一个强烈的光源，比如在昏暗的房间里，对着墙面打开一盏小台灯，然后把手放在光能照射到的地方，手影就会出现在墙面上了。小朋友，如果你想学习更多有趣的手影，那就快来参加手影故事会吧。亲爱的小朋友们，大家晚上好，我是樱桃姐姐，欢迎参加手影故事会。哇哦，又到了讲故事学手影的时间了，手影故事会，小伙伴们，你们准备好了吗？早就准备好了。那今天谁来给大家讲故事呢？今天我来讲故事吧，我要讲猫头鹰和蝙蝠的故事。哇哦 Fighter， 加油哦。从前，蝙蝠和猫头鹰是好朋友，他们经常一起玩耍，因为他们都是白天睡觉，晚上出去玩。有一次，猫头鹰起床比平时早了很多，他打算去找蝙蝠一起玩耍。来到蝙蝠家，猫头鹰发现蝙蝠头朝下，倒挂在树枝上睡觉。猫头鹰很不解，他打算叫醒蝙蝠问个究竟。蝙蝠，蝙蝠，你快醒醒，你怎么倒挂在树枝上睡觉？快起来好好睡觉。蝙蝠睡眼惺忪地说，求你了，再让我睡一会儿。好奇的猫头鹰不让蝙蝠睡觉，终于把它叫醒了。蝙蝠倒挂在树枝上，和猫头鹰解释道，我和你不一样啊，虽然我也有翅膀，但其实我并不是鸟，我是哺乳类动物，我的腿部力量小，不能够行走，爬行时也需要借助翅膀的力量才行，如果趴着，我会很难起飞的，倒挂在树枝上，能让我在遇到危险的时候很轻松的起飞。猫头鹰恍然大悟的点点头，终于弄明白了蝙蝠倒立悬挂在树枝上睡觉的原因。好有趣的蝙蝠，原来蝙蝠是哺乳动物呢。对呀，蝙蝠是翼手目动物，翼手目是哺乳类动物中仅次于啮齿目动物的第二大类群，是唯一一类演化出真正有飞翔能力的哺乳动物呢。看来这次 Fighter 非常用心哦。是啊是啊，用讲故事的方式为小朋友们科普关于蝙蝠的知识，真棒。呵呵，你们都夸得我不好意思了。樱桃姐姐，你刚才的手影也很精彩呢，怎么做到的？现在我来为大家揭秘。首先，我们来做蝙蝠的手影，非常的简单哦。伸出我们的左手，将手指捏在一起，就像这样，然后再将小指翘起。同样，右手的做法和左手一样，将手指捏在一起，就像这样，再将小指翘起。哇哦，原来两只手的动作一样，小朋友们要认真学哦。最后一步，我们将两只手的小指勾在一起，看，蝙蝠出现了。啊，太有趣了，小伙伴们，你们喜欢这只蝙蝠吗？喜欢喜欢，原来蝙蝠的做法这么简单。是啊，真神奇，相信小朋友们也都学会了呢。呵呵，连我大熊 Fat 都学会了，聪明的小朋友们一定也没问题的。既然大家都学会了，
接下来我们来学猫头鹰的手影吧。首先拿出我们的左手，将手指像这样卷成一个圈，然后将小指翘起来，看，就像这样。接下来右手的做法和左手一样，将手指像这样卷成一个圈，再将小指翘起来。樱桃姐姐，两只手都做好了，接下来要做什么呢？最后一步啊，我们将两只手像这样贴在一起。瞧，猫头鹰做好了，太形象了。小伙伴们做好了吗？猫头鹰的大眼睛太传神了。是啊，而且猫头鹰的耳朵还会动呢。猫头鹰和蝙蝠的手影，小朋友们学会了吗？如果学会了，可以分享给你的好朋友们看一看哦。对呀，学会分享，才会在分享中得到新知识，才会更进步呢。没学会的话也没有关系，可以再和樱桃姐姐学一遍。呵呵，如果你们学会了，还可以挑战我大熊 Fat。 时间不早了，下次樱桃姐姐再教大家更好玩的手影。我们相约下次手影故事会再见了，拜拜。